你知道巴基斯坦是如何维修卡车传动轴异响的吗？那么巴铁也是二话不说直接开拆，哪里有毛病就治哪里。现在传动轴也是成功的与变速箱分离。据车主描述，在行驶过程中底盘下方一直有异响，自己钻车底听是传动轴发出来的。经过巴铁老师傅的检查，问题就是出在这里，齿轮连接处间隙过大，使传动轴震动发出声音。不过这根传动轴也是焊接的，因为之前已经断过了。巴铁的维修方案是给这根传动轴的关齿换一个新的，因为之前的关齿已经都磨没了。经过跟车主的商量，最终将维修价格定于5000卢比，将新的关齿核对一下契合度，严丝合缝，那么就需要把关齿那一节给削下来。本次维修还是用的巴铁2大维修法宝，车床和焊接，少了一样都不行。现在巴铁用上了榔头，一锤定音，再将新的传动轴关齿套上去，还得是榔头比较好使。那么接下来就是第2法宝了，开始焊接。这么小的缝隙焊接得很快，再抹上82年的防锈剂，那么这根关齿磨完的传动轴就焊接完成了。怎么样，还不错吧？因为这台卡车的年龄太大了，所以出现这种问题也是正常范围内。再一个就是因为巴铁很喜欢超载，这个没得办法，抹上一点齿轮油之后就可以装车了。装的时候也可以明显感觉到跟之前的关齿是不一样的，然后再锁紧固定螺丝，这螺丝必须锁得紧紧的，要不然传动轴就掉了。再装好与后桥差速器连接的螺丝，那么这台卡车传动轴异响的问题就彻底解决了。如果你觉得巴铁维修还不错的话，请留下您的点赞和评论，您的点赞评论将是巴铁前进的动力。不过看起来这辆半挂好像又超载，这毛病改不了。